在国家抗争历史中亲共，但抗日有功的传奇人物已故马共总书记陈平百年归老之后，骨灰在政府不知情的情况下运回国引起争议。警方今天声明，将援引刑事法典当中的蓄意侮辱及破坏公共安宁的条文开档调查来龙去脉，近期将会传召所有涉案人士。全国刑事罪案调查总监拿督胡泽尔证实，除了刑事法典第504条文，警方也会援引第505至 B， 也就是蓄意导致公共恐慌及破坏社会安宁条文，以及1998年通讯及多媒体法令第233条文调查此案。至于内政部部长丹斯里穆尤丁则强调，政府不曾答应让陈平的骨灰带回我国。Yang pertamanya pihak polis berdasarkan laporan yang telah pun dibuat oleh beberapa pihak sudah pun mengambil tindakan untuk menyiasat perkara ini dengan cara yang sedekat-dekatnya。穆尤丁指出，政府是在陈平家属和好友对外公布消息后，才知道这名前马共总书记的骨灰已经带回国。至于家属或相关人士是否按照正常的程序通报皇家关税局，或者是以偷渡的方式将骨灰运入境，还有待查证。内长强调，政府不想这件事再引起社会争议，或者勾起曾经死于马共手下的受害者家属不满或愤怒的情绪。